就是今天给文蔚老师带来一个礼物。哇，哦，这是一身藏装，这个衣服的话是我爸爸亲手做的。哇，亲手做的。扎西自己选的材料，然后爸爸亲自做的，是不是？嗯。哇，漂亮，好有心。哇，这衣服好漂亮哦。哇，好好看。好，挂正去，挂正去，挂正去。哦，谢谢爸爸，谢谢爸爸。这一次穿藏装的感觉不一样，总是觉得我们俩有一种心灵相。也许会发现，理想但愿刚中间。也许你能看见天。